这个回击率啊，全是出界，15比0。 一个反向的回击很漂亮，徐杰瑜外角的发球之后用反手拍回到了李亚轩正手拍的一个空档，搁置胜球，30比0，徐杰瑜的发球，一发挂网。 结果李亚轩的回击再度出了界，对，这是主动进攻的一个失误啊，想要利用二发来进攻，但是球打偏了。许婕妤的局点，一发是挂在网上。 调整了一下，进行二发，结果李亚轩的回击再度出现失误，让许婕妤先取得了这一局，1比0战时领先。还有这局李亚轩出现了3个非受迫性失误啊，感觉上太早想要把落点打得太刁钻了。第一局还没有完全。 熟悉整个情况的，整个对手的一个来球的状况，应该先比较保守一点呢，先把稳定度提升，避免造成过多的一个失误。这场的比赛啊，在场边也有许多选手跟这个加油团来关注这场比赛。威力提到李亚轩的发球。 这个二发是出界的，是一记双发失误。那李亚轩刚好是刚刚在男子单打决赛获得银牌的李冠毅的姐姐啊。然后他还有一个妹妹，也都在打球。打球的通常。 这个兄弟姐妹都会跟着一起进来这个球场上。对，这球打高了，回身了，来到了界外。对，这球李亚轩就相对来讲比较有计划性的来处理哦。15比15。 回击再度压得很深，李亚轩锁定在徐杰瑜的正手拍的一个位置啊，连续2板的进攻造成徐杰瑜的回球出界，30比15，李亚轩的发球局，一发是被喊出界。 节奏放慢之后，让许婕妤的回击又出现了失误了。对，底线多拍了一个来回了，李亚轩先尝试改变了一下节奏，把球放慢吊高，是许婕妤想要来做一个进攻，把球打出了边线。嗯哼。
亚轩来到了一个赛点。局点。局点。40-15。哇，结果这个挥击想要直直的往前打，但是出了边线。对，而且也是一个主动攻击的一个边线啊，可惜准度差了那么一点。嗯，再看一下左手持拍的 CJ， 差了一咪咪的距离。对，李亚轩也是顺利的保住了自己的第一个发球局，比数形成1-1。回到许婕妤的发球，一发是挂网。李亚轩的二发接发球回得很深啊，压迫到了许婕妤，导致许婕妤的反手拍回击挂网。0-15。这个回击要回歪了。对，这许婕妤是左手持拍啊，所以带侧旋的这个发球，让李亚轩反拍回击的这个角度没有掌握好。15-15。打在中间的一记 ace 球。对，是漂亮的一发，选择内角又带侧旋了，整个落地之后的球是一直往外窜的。嗯哼。这个回击，李亚轩虽然打得漂亮，可惜出了界外。对，又想把球打得比较深、比较角、角度比较大。嗯。就出了底线。许婕妤的局点，40-15。再度打成了界外，让许婕妤拿下了这一局哦。现在2-1，暂时的领先。欢迎回来，107年全国大专运动学生的运动会网球的比赛项目，来看到的是公开女子组单打的冠军战，将由北师大学的许婕妤来对上国立体大的李亚轩。先是由国立体大李亚轩发球。回得很深，也有压迫到李亚轩的回击啊。对，李亚轩放完球之后，已经掌握到许婕妤这个回球偏短，而且又偏中央的一个情况哦。用正手拍回了一记 inside out 的角度。15-0。机会球打在了直线，让许婕妤没有办法接近到这
飞一个球。对，非常仔细哦，确定许杰已经是处于一个防守了。看一下正拍的这板直线变线，许杰只能处于一个防守性的吊高球回防，球落点过短。亚轩正拍的一记制胜球，30-0，一发是被喊的出界。这球有进哦，哇，属于这个挥击哦，相当的精彩。哎，这个七八球刚好回到了边线上了。让发完球的李亚轩没有办法能够及时到位来处理这个球。30-15。哇，结果中线的回击是挂在网上了。对，这个接发球是许杰仪的反手拍的一个失误啊。亚轩的发球，这球质量没有那么高哦。一发是出界。结果这个球没有打到，李亚轩呢是拿下了这一局，现在的比数是2-2平手。双方都顺利的保住自己的前两个发球局。场边啊，相当多人来关注这一场的比赛啊。发失误，许杰瑜的发球，哇！结果是双发失误。对，今天的第一个双发失误。免费的奉送了一分，0-15。发还是出界？这个球感觉好像是被抓了彩线。哦。对对，是被抓的彩线。嗯哼。杰瑜在跟裁判确认我是哪一只脚踩到线。啊。回击的时候太长了一些。对，许杰的反拍是想要把球打得更深哦。会回击过长。0-30。一发出界。一发的进球率有在这一局出现了一点变化。亚轩选择走一个重复的一个路线哦，重复的打向了许杰仪的反手拍的一个位置，漂亮的一个反拍变线，是个制胜球。许杰仪已经将重心转向另外一边了，对，这样也为自己带出三个破发点，压迫到。哇，结果这个球没有掌握住机会哦，是把这一局送给了李亚轩了。非常可惜，已经是逮到这个球了哈，凌空的一个机会球，可惜没有把球打进来。现在是李亚轩以3-2暂时的领先。
欢迎回来，107年全国大专校园运动会在桃园市立的网球场呢，来进行公开女生组的单打的冠军战，由北师大学的许婕妤来出战国立体大的李亚轩。现在是李亚轩的发球局。李亚轩刚刚破了许婕妤的发球局哦，现在是3-2领先。现的回击哦，是出界。对，也是李亚轩自己要采取一个变线呢、反拍直线把球推长了。一发是出界。结果这个时候换许婕妤的回球出了界外，对，双方都想要把球打得深一点呢。15-15。球，非常漂亮的一球，李亚轩把球给压在了边线上，对，两边大角度的。掉中了，中堂的这板球，现在一个 inside out 把许婕妤调离了场的中央。结果许婕妤在正拍的部分哦，再度挂在网上。对，这球前两板亚轩回得很深啊，许婕妤已经完全。整个站位都在一个非常防守、非常后场的一个位置哦。现在来做个击球，感觉高度跟力道都不够，形成了一个挂网。李亚轩的局点，漂亮的一记内角 S 球。李亚轩呢，在这一局哦，取得了这一分，现在是4-2，暂时的领先许婕妤。来看一下这一记的 Ace 球。对，落点非常准啊，沿着中线压在线上的一个 S 球，能回到北师大学许婕妤的发球，这一个好球啊！把气势给要回来了。对，这次选择发在一个外角啊，李亚轩正手位的一个位置，15-0。许婕妤的发球局，一发是出界。大角度，这个机会没有掌握住。对，这已经。许婕妤的第二次哦，这样子的球没有掌握到了。对，他已经把机会制造出来了。给自己一个中场凌空的一个机会，刚刚是正手的失误，这次是一个反手拍的失误，相当的可惜。15-15。压在很边线上，李亚轩拿下了这一球。对，这分是李亚轩打得非常的主动啊，完全是掌握到了一个攻击的一个节奏啊，两边让许婕妤疲于奔命，最后没有办法救到这个球。一发失误，二发。角度取出来，还有
哇！这球吉亚轩预测球落点有一点误差哈，因为这球会出界，他已经是往里面跨两步就又往后场退的一个状态了，想打一个防守性的高吊球，没想到球是打出了底线。不过这个来回挺很精彩啊。对。很长的一次来回哦，30-30。在自己的回击上面，又将球打在了网子上。对，发球之后的发动攻击，这手拍回击挂网。亚轩在这个时候取得了一个破发点，30-40，一发失误，二发。徐杰宇要想办法保住这一个。这一局啊，放一个短的，结果没有放好。我想李亚轩也发现到了，然后他几波攻势已经把徐杰定在底线了，蛮后场的一个位置，所以选择来做一个变化，放一个短球。我想这个战术是没有问题啊，就是说要把球放进去就是。对。李树形成了 deuce。现在又是有其他场地的球进来，大角度，结果是出界。徐杰在反手拍的位置尝试把角度带得更开啊，但是是出了边线的。几波的跑动之后，看一下，这个防守性的切球带多了，再度面临破发点。一发出界，太长了。李亚轩的回击哦，是出了界外。这盘进攻的机会也是没有能够掌握住。对，击球点有点后面了，自己再做稍微姿势调整一下。再回到了 deuce 的局面，40-40。回击回长了。徐杰宜的正手拍啊，打直线是回击过长。现在双方都很紧张哦，谁能够拿下这一局将影响比赛的走势。回击的失误挂在网上，让这一局呢由李亚轩来取得，现在比数是5-2。对，李亚轩再度破了徐杰宜的发球局，把比分的优势拉开到了5-2的领先，也握拳了，为自己振奋加油一下。对，
107年全国大专校园运动会网球项目，今天在桃园市立的网球场来举办。现在看到的是国立体大李雅轩的发球，漂亮的外角一发，挤压到了许杰宇，直接得分。李雅轩在前面取得5-2的领先优势，看能不能继续将这个领先给扩大。回得很深。对，这个球其实前一板许杰宇的回击啊，有一点脱拍啊，就是没有打准，造成这个球。回来的路线偏短了、啊。那李雅轩上去是想把这球打深，就带的太多了。15-15，这个回击是出了界外，李雅轩的发球压迫到了许杰宇。对，连续两个发球都一发都选择在外角许杰宇反拍的位置，都是受到一个不错的效果。在回击的部分又挂在网上，再度是利用一发直接来得分，这次选择在外角的一个位置。40-15，李雅轩的局点。哇，这个是好球哦！这球进了。对，李雅轩把这个球压在相当底线的一个位置啊，对，这完全是压在角落边边角角的一个位置、啊，是非常准的一个落点啊。其实完全没有办法接到这一颗球。再来看一下，刚刚好打到一个最角落的位置啊，而且是压在底线上。没错，亚轩现在取得了6-2的领先，换许杰宇的发球局。一发是出界，连续的进攻啊，在李雅轩这边掌握到了许杰宇回防的一个空档啊，选择重复在许杰宇的正手的一个位置。一发失误，现在是0-15。再来一个吊球，直接往前回击。哎，李雅轩这个球非常的大胆哦。就是侧身正拍以后，虽然这个球高调又慢，但他看得非常仔细，选择用正手拍来处理，走一个直线，漂亮的一个制胜球。0-30。许杰宇啊，要加紧追分了。漂亮，又是选择在许杰反手拍的一个位置啊、哦。基本的一个制胜球都是落在同样的一个落点啊。再来看一下这个球，侧身过来用正拍来做处理，漂亮的一个角度。李雅轩的破发点，这球追到。
在一个大角度的追击，但是出界了。徐徐再将这一局哦送给了李亚轩，现在李亚轩是7-2暂时的领先。欢迎回来107年全大运网球的项目，现在场上是公开女子组的单打冠军赛，北师大学的许婕妤来对上国立体大的李亚轩，而现在比数呢是李亚轩取得了7-2的领先哦，而又轮到了他的发球局。那我们看李亚轩能否在这一局就顺利的拿下比赛呢？线的追击，哇！结果许婕妤打了一个反向了，但是是出了界外。对，这几局李亚轩已经把失误降得非常的低哦，而且攻势都是掌握在他手上哦，所以逼得许婕妤防守都非常的吃力哦。那他想要打出更大的角度，就会造成自己的一个失误啊。嗯。15-0。这个回击漂亮啊！对，接发球，亚轩已经发得不错了哈，是个内角的发球到许婕妤的反手位置，然后这个球还可以勾一个这么斜的一个角度，嗯，刚好过网就击坠了，落在场内。15-15，一发是挂网。结果是双发失误。对，今天第二个双发失误。15-30。太阳也渐渐大了起来。压得很边线哦，压迫到许婕妤的回击。对，他的对峙都压得很深啊。嗯。最后是许婕妤的这个正手拍打出了底线。30-30。这球漂亮。李亚轩的压迫再度让许婕妤的回击呢发生了失误。对，连续的用正拍来发动攻击啊，两边的大角度的一个调动，正拍的一个直线，之后还是侧过来用正拍打一个 inside in。这是李亚轩的赛末点了，40-30，要进行二发。亚轩稳稳的进攻，但是最后是出界。对，这反拍打了直线有点偏了、其实角度是已经出来了，空档有了，所以整个准头差了一点。Deuce， 许婕妤还有进攻的机会。
一发是挂在网上。这个时候又出现一记双发失误了。这一局的第二个，这一场的第三个。向雅轩要适时来调整一下。对。不过他还是掌握了一个整个领先的一个优势在啊。来到了许婕妤的破发点。这一发又是出界。哇！再度出现了一个双发失误。对，这局三个不太寻常哦。对，是直接将这一局啊奉送给了许婕妤，这是比较可惜的一点。现在发球轮回到了北师大学的许婕妤，国立亚轩，国立体大李亚轩还是握有7-3的一个领先优势。这个球是现场没有喊，主审喊了一个出界哦，直接改判。对，喊得有点晚。二发，这个机会球还有，再稍微碰一下啊、对，非常仔细的来处理这个接起哦。前两板都打得非常的偏啊，李亚轩。0-15。许婕妤的发球。又被抓了一个彩线。哦。所以要来发二发。这一个回击相当的精彩，采取一个直线的攻势。对，完全没有犹豫哦。二发来了之后，就决定用侧正拍来攻击这个球。看一下，脚步移开，动作非常流畅啊。落点也选得非常好，非常的制胜球。0-30。掉一个远的，哇！结果许婕妤没有掌握住这一次的机会哦。对，看到一个比较软弱的吊高球啊，想要做一个第一时间的一个进攻啊，可惜没有掌握到整个击球的一个 timing 啊。那这也让李亚轩哦取得了一个破发点，而且这是赛末点了。长了，李亚轩反拍回击出了底线呢、这球感觉没有咬住啊。不过这个赛末点还是持续着，一发失误。是打在了这个许婕妤的正手拍这边哦，把这场的比赛给拿下。中场呢，李亚轩呢就是以8-3来结束了这场比赛。我们恭喜李亚轩拿下了公开女子组的单打的冠军。上午的赛程哦，在这边告一个段落。那我们在中午的12点钟，继续会有男生的网球双打。